好，整起事件呢，其实延烧到现在哦，其实大家都觉得说，那我们官方认为死掉十个孩子不够多吗？苏贞昌说要查办嘛，对吧？但是呢，外界就觉得苏贞昌其实他自己做贼喊抓贼。问你统整一下，现在很多人跳出来力挺这个郭彦均，也来这个怒轰这个苏贞昌哦。那来看到哦，包括了这个韩国瑜，他说呢，为人父母呢，必须花上多么大的心血才能呵护一个孩子，而且韩国瑜说，这些生命的重量难道是可以量化的吗？如果你说死十个孩子不多，说这样的言论的人，你根本不配称之为人。好，另外呢，来看到这个蓝营的，他也说苏贞昌滥杀无辜。好，网友也说都没有准备就让全民与病毒共存，幼童的染疫致死率高过日本十倍。好，网友怒批苏贞昌政策杀人，逍遥法外。好，另外呢，还有这个。网友也留言说，苏贞昌躲半个月，以为拿出快筛试剂送给幼童家长就能尽释前嫌吗？好，整个事件越闹越大，越闹越大，对不对？其实昨天呢，原本一开始苏贞昌说要办的时候呢，好，大家就觉得天哪，院长下令说要办嘞，结果呢，大家都来力挺郭彦均，声浪越来越多之后，行政院马上舆论炸锅，五个小时之后。政院马上发新闻稿了，他说这个要查的呢，其实并非针对单一的艺人发文，包括了旁边有很多其他的什么脸书的社群啊，脸书的一些粉丝团啊，他有在转发的啊，试图带风向的啊，那些他也要查，所以政院来发文强调说，并非针对单一艺人发文。好，好，另外呢来关注，那大家就想说，那苏贞昌，你说这个假讯息，但是你自己难道都有说实话吗？网络上也整理出了他过去的一些言行，来带大家来回忆一下，记得吗？苏贞昌曾经在神明的面前说他不再选新北市长了。另外呢，之前来猪风波的时候，他还公然说性工肉品力挺来猪，后来性工肉品跳出来说我根本没有力挺来猪啊。还有苏贞昌告诉大家，反莱猪等于反美猪，干丢整个这个民进党团队，他们都说反莱猪等于反美猪，不对啊。好，另外还有，他也允诺我们说，中油三阶，他这个盖在礁石上，他允诺我们说不会盖在礁石上，结果嘞，盖在礁石上嘛。是不是这一连串事件看得出来，其实苏贞昌过去到现在他自己也讲了很多欺骗我们人民的事情啊，还欺骗了神明。那当然呢，这个国民党文传会的这个副主委黄子哲他也说，做贼的喊抓贼啊，如果真的要抓的话，那苏贞昌你先把你自己办了才能服众吧。好，这个桃园市的议员黄进平他也说，他真的非常生气，他怒呛苏贞昌冷血隔魁，骗神骗鬼，真的是国家悲哀啊。一起来听他怎么说。你今天行政院院长苏贞昌，苏大院长，你用你一个人的高度去对付一个艺人，骗神明的人去对付一个艺人，简直滑天下之大稽，顶着那个光头骗神骗鬼，然后现在骗老百姓，然后要对付艺人，然后要法办艺人，你等着看这种状况。你当院长，你现在当院长很风光很嚣张，等你卸任院长你试试看，你有没有儿女，你有没有孙子孙女，将心比心啊。所以对这十个已经因为重症个案实力死亡的家长来说，他们的心情是什么？其中还有家长把他们的那个小孩子已经往生的小孩子的骨髓还捐出去。苏贞昌啊，你去跟这些家长讲话好不好？乱七八糟，你这种冷血的隔魁，你真的泯灭人性，没有人性的隔魁，没有同理心，我唾弃你！你当我们行政院长是我们中华民国的无悲、无耻、无奈跟可悲。你最好办嘛，就跟邢太昭前两天上任之后说，检察总长接下来今年是选举年，我要查办假消息。你们那一连串都是政治动作嘛？苏贞昌，你控制 NCC， 蔡英文啊，你躲在脸书后面用文青治国，然后秦太昭啊，开始去假这个办什么所谓的假消息，然后就不什么办一连串什么十秒钟有十九个粉专，怎样怎样怎样？你现在干嘛？学你们口中万恶的邪恶的中国啊？
邪恶的中国大陆，邪恶的中国共产党啊！你们比民进党比共产党更共产党，大绿共一个。有人就是这么反骨，有人就是故意跟苏贞昌唱反调，也不是故意啦，就是挑战苏贞昌，大家都没在怕的。来看到，因为这个艺人郭彦均哦，他当然是说要被查办之外呢，来看到现在有人来力挺他了，他是彰化县的议长谢典林，他在脸书上贴了一张图，就是这样，满满一张。写满了，很多孩子都走了，他总共写了31次，而且同时谢典林他也标注了行政院长苏贞昌，他说你要办，连我一起办吧。好，当然呢，这件事情闹到现在连蓝军也炮轰政府，究竟要牺牲多少条孩子的性命，你才觉得是很多呢？10个不多吗？是不是因为真的不是你的孩子，你才能讲出这种话呢？好，而且呢，蓝营还觉得不是只有民进党大官的命才是命吧？艺人郭彦均脸书感叹染疫孩童，贴文很多孩子都走了，被绿营网军侧翼狂出征围剿。行政院长苏贞昌竟还说假新闻要查办。这种不实的谣言都有相近的团体有很明显的操作痕迹，加以就责查办。网友不留情狠批，请问苏院长到底死几个人算很多？良知告诉我，超过3个就是多。舆论压力大，指挥中心都跳出来原话，但基本上也没有什么太大的一个恶意，而接着一些相关的那不断的在引用，然后再扩张一些不实的一个情况，法律来调查会更清楚。查明之后最高可以罚300万元。蓝军炮轰，每个孩子都是父母心头肉，政府防疫出包，大官这种话怎么说得出口？10个人不算多，那到底要多少人才算多？小孩的命也是命哈，老人的命也是命哦，不是只有民进党大官的命才是命，也不是只有民进党所豢养的鹰犬的命才是命。难道现在民众心里的话都没办法说了吗？对于孩子染疫，还有看到这样的新闻，心痛、焦虑，难道我们决策的官员没有理解到吗？台湾儿童死亡率远比日本、韩国还要高，总统蔡英文还在脸书发文喊一起把孩子照顾好，网友瞬间炸裂，留言灌爆，很多小生命因你无能政策丧生，现在才说保护孩子，之前死去的小孩生命你有放在心里吗？转移焦点没有办法转移民进党无能的事实，这样的政府是不是太冷血了？防疫政策出错，受苦的全是百姓，无辜孩子宝贵生命逝去，这一条条都是父母的命。记者陈时编李一璇 SNG 小组台北报道。当然第一时间呢，这个郭彦均他的 po 文被网军出征之后，对比后来郭彦均就 po 文道歉了。那昨天呢，苏贞昌院长说要查办之后呢，郭彦均他又再度在脸书 po 文透露他的心声，他说谢谢大家的关心，让社会更和谐才是他想要的。那整起事件呢，就是外界都在讲说郭彦均恐怕会被约谈查办，那么他也是苏贞昌院长口中讲的假讯息，他在传播假讯息。但其实事实上哦，在2020年疫情爆发一开始，其实郭彦均还拍过疾管署的防疫大作战的公益广告，内容是宣传视讯探病，指出呢医院内感染风险比较高，呼吁民众多利用视讯的方式来探病。请往这里帮你大家科普一下，有些人可能还不知道。旺旺水神微酸性电解次氯酸水与病毒细菌作用打架完之后呢，就变成了水，温和不刺激，它比酒精跟漂白水呢更环保，适合长时间多次频繁的使用，请赶快上快点购，买的时候记得输入我的推荐代码就有折扣哦。